娱乐通天下，娱乐乐翻天，欢迎来到 TOP 最娱乐，我是小瑞。中国好声音第三期预告视频发布，看完预告视频整体感受是第三期应该会出现几位实力不错的学员。一是因为在抢学员环节，有一位学员居然让汪峰说出了要为他打造至少一首神曲这样的话。何为神曲？神曲的最低标准是要有很高的流传度，比如忐忑、伤不起等，然后还要足够洗脑，在听了几遍之后脑海中就会有神曲的旋律。如今音乐的发展已经今非昔比，每一天都有大量歌曲产出，可是能够算得上神曲的屈指可数。创作一首神曲并不容易，甚至可以说很难。不要只看到一首歌曲的流行，还要看到它背后的力量。没有足够的宣传，没有足够的资本支持，在茫茫歌海之中想脱颖而出谈何容易。汪峰是知名歌手，还是音乐人，他应该很清楚打造一首神曲的不易，可是他还是说了，而且还说不止打造一首，足以说明被汪峰看上的学员非常优秀，才让汪峰如此。二是因为有学员在抢位战中失败，被其他导师拍灯救下，在第二期抢位战已经正式开启，学员之间需要 PK 决定去留，而输的一方要么被其他导师拍灯救下，要么就是淘汰，而能被导师救下的学员实力都差不了。比如去年中国好声音被李健救下的高瑞，被李宇春救下的赵子华，被李荣浩救下的斑马森林等，因此在第三期被导师救下的学员实力应该也差不了。而且预告视频中用了导师十秒揪心抉择来形容这个过程，更是说明学员的实力应该很不错。什么样的学员会让导师揪心？回看去年好声音，谢霆锋为了让其他三位导师救下高瑞，向他们深深鞠躬，李宇春揪下赵子华时眼含泪花。预告视频中也有一个镜头，那英好像要哭了，汪峰在边上安慰着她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是因为两位 PK 的学员实力都非常强，不管是在盲选还是在抢位战中都表现出了强大的实力，这样的两位学员才会让导师揪心。预告视频中李克勤说了这样一句话，那根本是一个鱼与熊掌的问题，只有学员的实力可以到达鱼与熊掌的级别，才会需要做出艰难的选择。当然更关键的是赛制，是赛制让鱼与熊掌不可兼得，一支战队六位学员，不可能每一位学员的实力都相当，肯定存在差距。除此之外，也不是每一位学员的音色都一样，风格都一样，也会存在差距。这种差距是导师在满员后还转身的重要原因。当遇到实力很强的学员时，满员的导师选择转身，更希望这位学员选择实力一般的学员或者风格相近的学员进行 PK， 这样可以优化战队，选择的时候也不会揪心。但是抢位战的赛制中没有指定学员 PK 的规则，学员想选择谁就选择谁，有很大几率出现强强对决。一旦这种情况发生，导师就要在鱼与熊掌之间进行选择，就会揪心。同样的道理，遇到实力强的学员在抢位战中失败，是救还是不救？如果没有满员，拍灯救下并不揪心，但如果也是满员状态，这时候就要考虑更多的问题。毕竟一旦救下某位学员，就要进行 PK， 一旦又是强强 PK 怎么办？因此导师拍灯救学员的过程也是一个非常揪心的过程，而且有可能揪心两次。当然也正是这种赛制才让盲选更加精彩刺激，才会让这个赛制从去年延续到今年。同时导师越是揪心，说明学员实力越强，对于观众来说这是好事，说明之后的比赛会非常精彩，让我们一起期待第三期。本期节目就先到这儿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大家觉得还行的话，帮忙在头像旁边点个订阅，点个赞，支持一下吧，谢谢大家。